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首先呢，我们看到美股昨天继续了一个反弹的过程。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我们看到前面走出了一轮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那么3月7日走出了悟空阴线，然后是八剑阴线组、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一轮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出现之后，跌破了144均线和169均线，建立了低点31429。那么行情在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根据我们 K 线西游战法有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所以呢，日线级别下跌西游之后，有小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的反弹。那么反弹过程当中，遇阻于144均线和169均线，在32500美金32500点这块是一个阻力位，所以呢，到达这里面之后到达这个位置之后，出现了一个快速回落。但是行情反弹和震荡在这里面正在酝酿，同时呢，我们看到316的这一天，它是一个标志性的阳线，也叫悟空阳线。有了这个悟空阳线之后，反弹过程就有可能酝酿一个日线级别的上涨西游从而让行情让美股出现一定的反转。如果能够成功酝酿出日线级别的上涨西游，突破32500点之后，那么就有可能到达33000点，从而在这个我们看到这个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收敛三角形近焦点的这个区域上发动新的一轮突破在加息逐渐减缓的过程当中出现行情的反转。那么在昨天美股反弹的过程当中，比特币出现了一个回落的动作但是不要担心目前为止在周线的这个角度上看，我们已经看到了一个悟空阳线、八戒阳线组和沙僧阳线。沙僧阳线这个位置上方位于28000点这个是一个周线级别144日均线构成的一个阻力位因此呢，在阻力位附近进行一定的调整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我们看到日线级别目前正在进行的是第4轮的日线级别上涨西游。首先呢，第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突破了144均线，突破了169均线，突破了位于19500美金这个从去年6月到10月份形成的一个压力位。那么第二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呢，源自于1月20日同步了美股，然后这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在八戒阳线组的这个位置上遭遇空头的袭击，从而回落到日线级别144、169这个位置。然后第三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呢，我们看到连续上涨，悟空阳线、八戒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最终呢到达高点28881那么第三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之后根据我们 K 线西游战法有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所以呢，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做一定的调整。那么它的调整时间级别呢，目前仅仅是一个4小时级别的调整过程，同时呢，在上方形成了一个收敛三角形的动作。那么这个动作呢，我认为在接近焦点的过程当中容易发生变盘。同时呢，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下方是存在支撑的，这个支撑位大概是在26000美金那这条支撑位呢，是通过延长4小时级别的144均线连过来之后形成的一个支撑位。如果回落到26000美金附近也就是近焦点发生回落的话，那么我们需要做一个补仓动作，因为在行情的大趋势上周线级别比特币目前仍然是一个上涨趋势。同时呢，日线级别在第3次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如果出现突破性的阳线这个阳线可能是突破了29000美金。如果出现这样标志性的阳线，那么第4轮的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将要发动。同时呢，如果第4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最终成立的话，那周线级别将会有一个唐僧阳线的 K 线出现，最终呢突破32000美金完成这一轮周线级别比特币的一个上涨趋势。那在行情当中怎样把握大的趋势呢？我认为首先呢要判断当前方向那么目前是一个多头的趋势，虽然有一定的调整，但是趋势没有发生改变。把握趋势的同时分仓进场，并且设置止损，最终呢才能获得趋势上的利润。那么我们可以把时间级别从小日线到日线级别逐一去看那么小日线级别呢，目前是有一个跌破144均线的一个动作。那么我们第一个仓位呢，在27500美金做了布局之后，那么第二个仓位呢，要把时间级别调到4小时级别。刚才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的一个支撑位是在26000美金这是4小时级别的一个布局的位置。那么把时间级别再次切换到日线呢，我们看到日线距离非常远，所以呢不做参考。因此呢，当前行情主要是做4小时级别到小线级别的这样的一个均线。
那么在4小时级别26000美金做了布局之后，你的止损位呢是下方的一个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一个支撑位，这个位置呢大概是在24500美金啊，所以呢分仓进场，每一个仓位呢都要尽量设置止损啊，把握趋势，最终呢可能会获得趋势上的最大的利润。再一个呢，要特别关注类似于 Musk 这种强势币种，为什么呢？原因是它的启动时间非常早，早在22年10月份就发动了一轮启动动作，而比特币的启动时间呢是在今年的1月初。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我们观察到它的第一轮上涨结束之后，出现了一个快速的回落，然后反复对上涨形成的筹码缺口进行回补，最终呢形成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收敛三角形。同时呢，它的上涨过程始终围绕144均线和169均线做支撑进行不断的上行动作。回补动作完成之后，形成收敛三角形，在近焦点附近发动了一轮突破，那么高点建立在7美金附近。那么目前呢，它的回踩动作，我认为底部的一个支撑位是在4.7美金，因为4.7美金是上轮行情波峰连线形成的一个平台期。那么4.7美金呢，就是它的一个支撑位。同时呢，把这个时间级别调整到周线级别，我们可以看到周线级别它走得非常精彩。首先呢是悟空阳线，然后是非常复杂的8阶阳线组。那么当前行情正走在沙僧阳线的势力范围，那么上方呢就有唐僧阳线一个预期，那么目标点位是在10美金附近。那么在周线级别唐僧阳线的震荡过程当中因为唐僧阳线呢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所以呢周线级别在这个位置震荡的过程当中应该逐渐布局进去因为 Musk 代表本轮行情的一个重点的龙头币种，同时呢也是推特板块最重要的一个龙头币种所以呢在它的调整过程当中应该逐渐布局，同时呢把时间级别调整到4小时级别，可以看到它在上涨之后正在对这个缺口进行回补动作，并且呢在4小时级别上波峰连线已经出来了，波谷连线还没有出现但是呢下方的支撑，我认为你可以在5.4到4.9美金附近做一个布局动作。那底部呢4小时级别它是有一个144均线和169均线做支撑的所以呢它的回调之后不用担心作为龙头币种永远都有机会。GOE 目前是去中心化交易所平台币的龙头去中心化交易所包括 DYDX，DYDX 是老龙头但是GOE 我认为是目前的一个去中心化交易所的龙头。那么我们看到这轮行情依托于日线级别144均线、169均线做了一番上涨之后，那么时间级别调整到周线级别，可以看到周线级别它本轮行情走在一个沙僧阳线的势力范围。那么日线级别和周线级别都有一个上冲动作之后它的主要支撑位我认为是当前行情当中的10日均线作为一个支撑，目前正在一个上涨趋势当中。同时呢，把时间级别调整到4小时级别目前看到它的一个收敛三角形是方向偏上的。对于这种结构呢，我认为只要没有到达上行趋势当中的一个焦点位，接近焦点位的这个位置，它的趋势不容易发生改变。同时呢 GOE 和 ARB 的关联性非常强，而 ARB 刚刚上线币安，是目前最热的币种之一，因此呢做热门币种的关联性币种GOE 目前是一个好的选择。同时呢它是去中心化交易所的龙头币种。那么 CFXR 也是这轮行情当中我们吃的最爽的一个那么我们看它的结构非常简单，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收之后，2轮日线级别下跌吸收做调整动作下跌幅度65%附近65%左右，然后下一轮的日线级别上涨吸收再次发动一轮突破然后接力式调整。那么在这轮调整过程当中调整幅度38%非常接近40%。那么它的下方空间下方的调整空间已经不多因为我们看到它的第一轮调整过程当中调整幅度就是在45%，第二轮呢是60%左右那么行情走到这里我认为它的调整很快会将结束。同时呢把时间级别调整到周线级别，周线级别它处在一个沙僧阳线的势力范围，这里做震荡调整之后，我认为唐僧阳线很快可能会出现目标点位0.7美金。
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给我一个一键三连，让更多的朋友能够了解 K 线稀有战法和这本书。感谢大家，再见。